小新，你在干啥呢？你看这个照片。这啥照片啊？就这个，这是典型的肺炎，而且他这种肺炎很严重了。这肺炎平时有什么症状呀？总不能说把它宰了之后才发现。你怎么像个猴子一样上蹿下跳的？下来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得了肺炎的羊会有一个很明显的症状，就是呼吸加重，而且会反复发烧的。它跟肺丝虫很像，但是又有一点不同。肺丝虫是那种定期咳嗽，但是它咳嗽有规律的，比如说早晚干咳，但是不影响吃喝，也不会引起发烧。但是肺炎不一样，肺炎的话就是它不定时呼吸加重，不定时咳嗽，而且会流那种浓鼻涕，甚至是会发烧严重。如果是肺炎的话，那怎么治疗？如果真出现肺炎的话，初期症状可以给它注射氟苯尼考加泰勒金素或者是多西环素，按10斤的体重打1毫升，一天打一次，连续打3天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小羔子在出生的时候吸入羊水了，咱们没有发现，随着小羔子越长越大，会出现那种呼吸声像那种拉风箱那种感觉，那种也是异物性肺炎。这种的话咱们可以给它注射林可霉素加鱼腥草加地米，配合2毫升左右，后期的话可以用那个安插剪给它扩张气管。肺炎有没有比这个更严重的？有的，像那种拖了很久，呼吸很重，而且已经开始淌那个清鼻涕或者流那种粘液的那种羊的话，一般就会发展成烂肺病了，就是它那个肺基本上不是发白那种现象了，就是已经开始腐烂，而且出现那种脓肉了。这种情况的话就没必要治疗了，因为像这种肺炎的话，基本上你给他打个消炎针好2天，但是不打的话他还是继续严重。难道这种病就没有人能治得了吗？有啊。那谁呀？如来。哦，肺炎这么严重，有没有能预防的办法？一般情况下有3种方法的可以预防的。首先就是羊圈里面那个水，饮水一定要24小时供应，特别是干净的水，羊只有喝了足够的水，它的生理机能才能够得到正常的运转。第二个措施就是通风。我之前在直播和视频里面经常说一句话嘛，叫一干解百病，就是通风的情况下会导致羊圈里面细菌会大量减少，而且羊圈里面空气变得干净的话，会在一定程度上减少羊的呼吸道疾病。第三种方法就比较专业了，就是打羊传胸疫苗。羊传胸疫苗也叫羊传染性胸膜肺炎，特别是放养善羊的羊，是否最好是把这疫苗给自己的羊接种上。虽然说羊传胸疫苗比较贵，但是在预防羊肺炎上面还是起到很大作用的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羊传胸疫苗这个最好是把那个孕羊避开，孕羊的话是不建议打羊传胸疫苗的。好，以上就是关于肺炎的预防以及治疗方法。还是那句话，防大于治，咱们一定要做好预防，不要老是想着怎么治羊病。能治疗羊病的不算本事，能预防羊病的才算真本事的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如果喜欢作品可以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